解说两句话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字。好朋友，台湾歌谣，国情啊对台湾歌谣遮尔热爱，就是因为讲，伫咧戒严的黑暗时代，台湾歌谣替台湾人拍开一扇五彩色的门窗，怀念台湾歌谣的旧感情。咱今日来开讲一条歌词，叶准麟老师作词，洪一峰作曲主唱，旧情绵绵。头一拍讲，一言说出就要放互袂记得。旧情绵绵绵日，较想也是你。明知你是杨花水性，因何偏偏对你钟情？啊，唔想你，唔想你，唔想你。怎样我又搁想起早日谈恋的江边？是啦，歌词伫咧表明，讲明知你是杨花水性，啊，我就明明已经决定要放长，唔想你。洪一峰老师亲身捌讲互国情啊听，讲当时叶准麟老师歌词交过来的时，认真讲，唔想你是敢若写一摆尔，讲啊唔想你，怎样我又搁想起早日谈恋的江边？毋过洪一峰老师讲，我连续甲踏3摆，安尼先感情才有法度出来啦。过来第二拍的歌词，咱来听，讲青春梦断，你我已经是无望，旧情绵绵心内，只想你一人。明知你是有刺野花，因为怎样我无反悔啊？唔想你，唔想你，唔想你，怎样我又每暗望迄个淡情的流汤？你是有刺野花，因为怎样我无反悔？叶准麟老师的歌词真正写去人的心肝底。啊，认真讲，听歌词伫咧想旧情，怀念过去已经错失过这款爱情的错节。毋过国情也是伫咧表达讲台湾歌谣艺术，敢若一款旧感情同款。毋则我今日讲书无宝岛情绵绵，这拄啊3条歌，都是叶准麟老师作词，洪一峰老师作曲。书无的人，宝岛漫无，搁有旧情绵绵。台湾歌确实就是咱的旧感情。啊，咱来听歌词内底，真正互人怀念，真正互人留恋。国情咧讲，拍开五彩色的门窗。第3拍的歌词讲，男子入世，甘愿看破来撇走。旧情绵绵，犹原对你情意厚。明知你是轻薄无情，因何偏偏为你牺牲？啊，唔想你，唔想你，唔想你。怎样若看黄昏到，就来想你目屎流。当时有和洪一峰老师做伙过，这业界的前辈，我相信讲，恁对伊拢真有印象。洪一峰老师这个人无话无句，修养真好。不过若讲到音乐，伊规个热情扑出来。听我甲你讲，3暝3日，这真正天生的音乐家、艺术家。总是洪一峰老师伫咧2010年2月24日来离开去，留予台湾人永远怀念的感情啦。